我们读一段的圣经，在弥迦书第二章第十二到十三节。这座雅各家，我必聚集你们，必要遭聚以色列剩下的人，安置在一处，如波斯拉的羊，又如草场上的羊群，因为人数众多，就必大大喧哗。开路的在他们前面上去，他们直闯过城门，从城门出去，他们的王在前面行，耶和华引导他们。我们就读到这里。今天是2021年第一个主日，所以首先在这里恭喜大家新年非常非常快乐，哈利路亚。当我们回头看过去这一年，2020年的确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年，不是吗？我们经历过许许多多我们从来没有经历过的事情，但另一方面，我们也同时经历过许多我们所没有经历过的神的恩典，而且那是超乎所求所想的恩典，哈利路亚。我们真的要说，我们就像圣经所说，虽然经过水火，但我们也是经历了神在水火当中与我们同在的恩典。 Amen。 圣经上说，我们的神呢，是一位独行其事的真神。我好喜欢这个名词，独行其事，意思就是我们神的作为，神的工作永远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今天很多时候我们人呢，常常被我们自己所看见的所限制，被我们所能够想象的所限制，但我们所能够看见的，人所能够想象的，是这样的有限。我们常常就是按照我们所能够看见所能够想象的来限制神的作为，以为神只能够按照我们所以为的方式来工作，但事实上至终神的意念还是高过我们的意念嘛，神的道路还是高过我们的道路。特别在过去这一年，当我们在教会当中服侍的时候，我们真的亲眼见证神怎么样能够让我们教会在过去一年当中仍然向左向右来开展。他果然是在旷野为我们开道路，在沙漠为我们开江河的神，哈利路亚。在人所不能的地方，神总是能够成就一切超乎我们所求所想的。 Amen。 让我们就最大的掌声将荣耀归给我们的神，哈利路亚，谢谢我们的主。面对2021年摆在我们面前，还是一条未知的道路，不是吗？虽然这个疫苗已经发展出来，已经开始接种，但是现在疫情还是十分的严重。而且就算疫情过去，那种对疫情对死亡的恐惧仍然深深的笼罩在人心中。弟兄姐妹，一方面我们深深的相信，在这一切苦难的背后，神一定有个恢复的恩典要带领我们进入，但不可否认的，另一方面我们也看见，在每一个神要带领我们进入的一个属灵的季节当中，也都有一些独特的挑战在那里。而要突破这种挑战，要进入神新的领域里面，我们就需要从神那里领受一个新的恩膏嘛。因为只有恩膏能够断开沉重轭， Amen。 那么今年当我们要准备进入神恢复的恩典当中的时候，我们需要领受一个怎么样的恩膏呢？我们看见从去年年底开始，神就让我领受了一个新鲜的恩膏，所以从去年年底我就开始不断地分享到这样一个恩膏，在群组中分享，在各地的牧者当中我也来分享，让我们一同领受这个新鲜的恩膏，好让我们能够突破一切的逆境，能够进入到神恢复的恩典当中。那这个新鲜的恩膏是什么恩膏呢？那就是突破者的恩膏。什么是突破者的恩膏？是跟突破的恩膏不一样，是突破者的恩膏。什么是突破者的恩膏？那就是神要以突破者的身份降临与我们同在，
所带出来特别的恩典。我再次说，那就是神要以突破者的身份降临，与我们同在所带来特别的一个恩典。所以今天早上我们从三方面来讲到这个突破者的恩膏。第一，我们的神是一位突破者，哈利路亚，我们的神是一位突破者。我们看见弥迦书二章十三节里面，这讲开路的在他们前面上去，他们直闯过城门啊。我们看见这个开路者，其实我们看见在原文，在正确的翻译是那位能够断开的，那位能够打破的。我们看见正确的翻译就是那个突破者。为什么说我们的神是一位突破者呢？首先第一个，我们看见因为他是坐在宝座上的君王，因为他是坐在宝座上的君王。我们看见十三节里面讲到说，这个突破者讲到是一位君王啊，这里讲到他们的王在前面行，耶和华引导他们。我们的神是一位君王。弟兄姐妹，今天无论这个世界怎么样的动荡，无论我们的环境是多么的混乱，今天作为一个神的百姓，我们要确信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神永远坐在宝座上。 Amen。 他是位掌权的君王。哎，你要知道君王是代表权柄，君王是有权柄的。所以当主耶稣从死里复活之后，他召集他的门徒们聚集在一起，马太福音二十八章十八节，耶稣很清楚地对他们说什么呢？好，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什么是所有啊？就是一切嘛，一切的权柄都在他手中了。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今天我们若要经历突破，我们一定要断开那个过去在我们生命当中辖制我们的一切的权势。这些权势可能是罪恶的权势。我们看见今天很多人就活在罪恶的捆绑当中，就像保罗在罗马书里面所说，我所愿意做的我不去做，我所不愿意做的我反倒去做。罪恶的权势在辖制，这个权势也可能是疾病的权势。今天有很多人长期的生活在疾病的捆绑当中，特别在疫情的期间，很多人的身体也遭遇到仇敌很厉害的攻击。这个权势可能是黑暗的权势，多少时候我们看见很多人就面对的邪恶势力四面围绕，好像在黑暗当中看不见任何的出路。这个权势也可能是环境上的权势，就像保罗所说的四面受敌心里作难那种光景。弟兄姐妹，今天无论在我们生命当中辖制我们的权势是什么，我们需要再一次来确信，在这一切之上唯有我们的神他是坐在宝座上的君王。 Amen。 他的权柄是胜过世界上一切的权柄，是他是能够，他是那位能够拆毁，他是那位能够建立，在他的时候当中他说有就有，命立就立的那位神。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你要明白突破绝对不是靠我们人的力量，不是靠我们的智慧，也不是靠我们的谋略，突破必须要是宣告神的宝座降临在我们中间。哈利路亚。我再一次说，突破不是靠人的能力，突破必须是来宣告神的宝座降临在我们中间。只有当我们降服在神的主权之下，欢迎神的宝座降临的时候，神的权柄就能够彰显在我们中间，能够除去一切的黑暗，除去一切的罪恶，除去一切疾病的捆锁。 Amen。 第二，为什么我们的神是突破者？因为他的名字就是突破的主，他的名字就是突破的主。在撒母耳下记下第五章里面，神启示我们他的名字就是突破的主啊。
你知道当时非利士人听见大卫做了以色列王，他们就要来攻打大卫。大卫就求告神说，神啊，我可以上去攻打非利士人吗？你会把他们交在我的手里吗？神就对他说，你可以上去。所以二十节怎么说呢？二十节大卫来到巴利的比拉辛，在那里击杀非利士人，说耶和华在我面前冲破敌人，如同水冲去一般，因此称那地方叫巴利比拉辛。而这个巴利比拉辛翻译出来的意思就是突破的主。哈利路亚，在这里形容神的突破好像什么呢？就好像洪水一般，能够驱逐一切黑暗的权势。哇，你可以想象那种洪水冲来那种能力吗？就好像水坝的水啊，当这个水坝必须要泄洪的时候，你把水闸的门一打开，哇，你看见那个水势像千军万马的涌来，没有任何势力能够阻挡。我们的神他就是突破的主，哈利路亚，在他没有难成的事情。再一次我们看见突破不是依靠人自己的力量，不是依靠人自己的智慧，我们所遇见的环境是我们无法掌握的，也是我们无法去突破的。今天当我们面对一个未知的环境的时候，我们必须来到神里面寻求神，就好像大卫来到神里面求告神一样。因为他知道不是依靠势力跟才能，是依靠神的灵方能成事嘛。什么时候当我们来寻求神的心意，并且跟随神的话语勇敢前行的时候，神就要彰显他的能力，冲破一切的权势，拯救我们脱离仇敌的捆绑。 Amen。 弟兄姐妹，今天无论你面对怎么样的环境，在你的生命当中，你要再一次确信你的神他的名字就是突破的主。哈利路亚，他不但能够带来突破，他就是突破的主。哈利路亚，而且他住在你的里面，他永远不离开。哈利路亚，你所需要的不是要向外面求突破，说你在你里面就是个突破的主，他住在你的里面，要在你的生命当中亲自为你开道路。哈利路亚， Amen。 第三个原因，为什么我们的神是突破者呢？是因为主耶稣的恩膏就是突破者的恩膏来，主耶稣的恩膏就是突破者的恩膏来。当主耶稣在地上服侍的时候，他一开始服侍就宣告他来到这个地上的使命跟托付嘛。路加福音四章十八节怎么说呢？就是主的灵在我身上，因为他用膏膏我，叫传福音给贫穷的人，差遣我报告被掳的得释放，瞎眼的得看见，叫那受压制的得自由。我们看当主耶稣开始在地上在传道的时候，圣灵就膏抹他，而在他身上就有一个七年的恩膏。十九节特别讲到说，叫我报告悦纳人的七年，这个七年的恩膏就在他的身上。七年是什么意思？七年就代表一种释放的能力啊。那是怎么样一种释放的能力呢？三方面，第一个是叫被掳的得释放嘛，那是指的灵魂的拯救，灵魂的救恩啊。我们人过去是活在罪恶的捆绑当中的，是被魔鬼撒旦所掳掠的，但主耶稣的恩膏显明出来的时候，就要将我们从罪恶当中拯救出来。第二是叫瞎眼的得看见，那指的身体的医治啊。第二点，耶稣真的是来到这个世界上为我们成就这个救恩，这个救恩不但是灵魂的救恩，更是带来一种身体的医治。这为什么主耶稣在地上你看见他工作的时候，无论他到哪里，他一定做两件事情。第一个，他传天国的福音，第二个什么？医治病人。而且他不但是他自己做，他差遣门徒出去，叫他们做什么？同样传天国的福音
并且医治病人。我们看见第二个释放是身体疾病中得到释放，第三个受压制的得自由，这指的心灵的释放啊。今天很多人的疾病不是在身体上，而是在心灵上，被捆锁。我们看见以赛亚书说，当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要亲自担当我们一切的忧患跟痛苦，心灵里面的忧患跟痛苦，当主耶稣的恩膏彰显出来的时候，就要断开一切疾病的捆锁，一切罪恶的捆锁，一切心灵上的捆锁，让我们得到自由，得到释放。这为什么每一次当我们在圣餐的主日的时候，圣餐之后，我们一定为有病痛的人做医治祷告？因为什么时候当我们纪念主耶稣基督的救恩的时候，主耶稣的恩膏就要彰显出来。我再一次说，每一次我们纪念主耶稣的救恩的时候，主耶稣的恩膏就要彰显出来，那是医治的恩膏，那个是释放的恩膏，那是个拯救的恩膏啊！就算在你身体当中，你多年被疾病所捆绑的，我们看见神要在你身上做极大的释放。哈利路亚！主耶稣的恩膏就是那个突破者的恩膏。什么时候当主耶稣的恩膏开始运行的时候，他就要断开仇敌撒旦一切的锁链，释放我们的心灵，并且带我们进入神恢复的恩典当中。哈利路亚！我们的神他是一位突破者。第二，我们看见神向他的百姓是有个恢复的心意的。神向他的百姓是有个恢复的心意的。刚才所读的弥迦书第二章十二节很有意思，在这里说，雅各家，我必要聚集你们，必要招聚以色列剩余的人，安置在一处，如波斯拉的羊，又如草场上的羊群，因为人数众多，就必大大喧哗。你知道，在弥迦做先知的时代，那是一个以色列百姓敬拜偶像，人心远离神的时代。神就兴起亚述帝国来攻打以色列人。当时北国以色列国即将要被亚述所攻占，南国犹大也经历多次战乱，以色列人可以说是流离失所。所以神差遣弥迦发出预言，一方面是警告以色列人要回归真神，另一方面也是向以色列人宣告说，在这一切苦难的背后，其实神是有个恢复的心意的。这里说神要重新召聚以色列人在一起，特别讲到什么？特别讲到那些剩下的人，也就是圣经所说的余民啊，余剩下来的余民。这里余民是什么意思？广义的来讲，这个就是在每一次神所容许的苦难之后，神总是为他的民的缘故保留下一批忠心跟随神的人，这就是圣经所说的余民，余剩下来的民。我们就看见，就好像在先知以利亚的时代，你看见当以利亚被耶洗别追杀的时候，他就逃到旷野，他躺在罗藤树下求死，你记得吗？他就向神说，神啊，他把所有你的先知都杀光了，现在只剩下我一个人啊。结果神怎么回答他？神回答他说，其实我在以色列人中为我自己民的缘故保留了7000位没有向巴利屈膝的人。换言说，在每一个不同的时代，虽然神的百姓都会面对不同的苦难，但神的心意总是在苦难之后要重新召聚他的百姓在一起，好进入他所预备恢复的恩典当中。在这里我们看见神说，他要召聚以色列的百姓在一处，如同波斯拉的羊啊。什么是波斯拉了？是什么地方？波斯拉其实是一个约旦的古城，是个自古以来啊羊群聚集的地方。换句话说，这个聚集不是少数人的聚集，而是一个大草原大聚集。
所以接下来才说人数众多，大大喧哗，换句话说发出极大的响声来。哎，我就想到这不正是同样是神今天对我们所有一个恢复的心意吗？特别是我们今天仍然处在一个居家隔离的情况当中，从一个角度来讲，我们也得像当年的以色列人一样，个人是流离失所，圣殿空无一人的。但神在这却应许我们说，神要在我们生命当中是有一个恢复的心意的。神说我要再一次召聚我的百姓在一起，而且不是少数人，是多数人的聚集，像草场的羊群一样，而且要发出极大的响声来。哈利路亚！就像在耶利米书33:10-11里面所说的，我们看见在这说耶和华如此说，你们论这地方说是荒废无人民无牲畜的之地，但在这荒凉无人民无牲畜的犹大城邑和耶路撒冷的街上，十一节说什么？必在听见有欢喜快乐的声音，新郎和新妇的声音，并听见有人说要称谢万军之耶和华，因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哈利路亚！神说我要再一次召聚我的百姓在一起，在神的殿中必有欢喜快乐的声音。是怎么样的声音呢？是那个新郎与新妇的声音，换句话说是基督与教会在一起发出的歌颂赞美的响声。哈利路亚！而且是极大的响声。哎，弟兄姐妹，你可要知道这个突破者的恩膏啊，是跟这个极大的响声是很有关系的。当神的百姓聚集在一起的时候，你知道光是聚集还是不够，我们要在神面前发出响声来，那是一个欢乐的响声，那是一个敬拜赞美的响声，那是一个得胜的响声。哈利路亚！我们来宣告说，突破者已经降临了，神荣耀的同在要充满在我们中间。哈利路亚！而当我们如此来赞美，如此来宣告的时候，诗篇22:3怎么说呢？这里说我们的神是圣洁的，是用什么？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的。当我们如此赞美，欢呼赞美的时候，神的宝座就要在我们中间设立，那个突破者的恩膏就要显明在我们中间。哈利路亚！所以你千万不要以为我们现在的敬拜已经够大声了。 No, 去读读启示录吧，你就发现将来在天上的敬拜是大声的敬拜，而且极大的响声的敬拜。所以我常说最好啊，你在地上啊先习惯这种大声的敬拜， OK， 否则有一天你到天上去啊，你会水土不服，吵着要下来的，我告诉你啊。事实上我们看这个极大的响声不但是我们敬拜赞美的响声，我靠，这个极大的响声更是突破者的恩膏的响声。当神突破者的恩膏降临下来的时候，也是在这极大的响声的。29:4怎么说呢？这个耶和华的声音大有能力，耶和华的声音满有威严啊。哈利路亚！当突破者的恩膏释放下来的时候，要震动一切黑暗的权势，能够断开一切坚固的垒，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得以释放，来经历神突破的大能。阿们，哈利路亚！最后第三，我们看见我们的神不但向我们有突破的心意，神应许要赐下突破者的恩膏。哈利路亚！神应许要赐下突破者的恩膏。神既然向他的百姓有一个突破的心意，但现在在现实的环境当中，我们仍然好像感觉在仇敌的捆绑之下，我们该怎么办呢？弥迦书2:13，神很清楚地应许我们，这里说那个突破者要他们前面上去，他们直闯过城门，从城门出去，他们王在前面行，耶和华引导他们。这就是我们说突破者的恩膏，但就是
神以突破者的身份降临与我们同在所带给我们特别的恩典。我再次说，神以突破者的身份降临与我们同在所带给我们特别的恩典。而这个突破的恩膏分为三方面，三方面。第一个，断开，断开。这个开路者，我说过很多次，正确的翻译就是那位能够断开的，那位能够打破打碎的。我们看见这个突破者的恩膏降临的时候，第一件事情，他一定要断开一切仇敌黑暗的权势在我们身上锁链，否则我们就根本不可能得到释放跟自由嘛。这就像当年的以色列人在埃及做奴隶的时候，我相信在400年之间，他们每天都渴望能够得到释放跟自由。但是400年当中，我相信有很多人也曾经想用自己的方法，怎么能够挣脱这个锁链，包括年轻的摩西在内，不是吗？年轻的时代，摩西看到一个埃及人欺负这个以色列人，打抱不平，一拳就把那埃及人打死，以为他可以用他的方法拯救以色列人，结果没想到他自己反而必须逃到旷野去避难。我们看这个期间，人总是想用自己的方法，但是当后来当神的时候来到的时候，突破者的恩膏降临的时候，神就用十灾势如破竹的断开那个400年那个捆绑以色列的捆锁。哈利路亚！至终以色列人能够离开埃及，进入神应许之地。弟兄姐妹，今天在我们生命当中，是不是有很多多年捆绑我们的锁链呢？有时候那些是罪恶的锁链，有时候那是一个环境上的锁链，这些锁链常常拦阻我们，让我们无法进入到神所应许的恩典跟祝福当中。多年来我们尝试用自己的方法去挣脱都没有果效，因为不是依靠势力跟才能吗？只有神才是那位断开锁链的主吗？当神的时候来到，那个突破者恩膏降临的时候，第一件事情他就要来断开我们生命当中一切的锁链。这第一个他要做。第二个，这恩膏第二部分很重要，穿越啊，穿越。我们看13节说，这位突破者在他们前面上去，他们就直闯过城门。哦，这个太重要，太重要，因为光是断开锁链是不够的嘛，因为摆在我们前面还是重重关卡嘛，你怎么走出去啊？你要知道古代的城门呢，不像我们现在的门 ，OK， 像我们一个把手一转就开出去了嘛，哈，要不然就用力一脚踢也踢开了嘛。那么在圣经的时代所说的城门嘛，常常圣经是用什么铜门铁栓来形容，那不是随便的人呐、自己能够走过去的。但感谢神，我们看那个突破者的恩膏不只是停留在断开锁链的层面而已，他更是要带领我们直闯过城门，穿越重重关卡，在人不能，在神没有难成的事情。 Amen。 我就想到在使徒行传第12章里面，当彼得被关在监狱里面的时候，而且当他被关在监狱，被两条锁链所捆绑，而且呢，他坐在两个兵丁的当中，圣经说在门的外面还有看守在那里看守他们，换句话说，插翅难飞啊！你想要派人去救他的，还有大费周章啊！可是我们看见那个时候发生什么事情呢？12章第7节，忽然有主的一个使者站在旁边，屋里有光照耀。哦，突破者的恩膏降临了。天使就拍拍彼得肋旁，拍醒了他，说快快起来，那个铁链就怎么样，他手上脱落下来。感谢主，这是断开。但是神天使并没有停留在断开而已哦，接下去怎么样呢？
第八节，天使对他说，束上带子，穿上鞋，他就那样做。天使又说，披上外衣，跟着我来。第九节，彼得就出来跟着他，不知道天使所做的是真的，还不知道，以为做梦，只当见了异象。第十节怎么样？过了第一层，第二层监牢，就来到临街的铁门，那门怎么样？那门怎么样？自己开了。哇，这真的有穿越的恩膏嘞！他们就走出去了。哈利路亚，这就是突破者的恩膏啊！当神的时候来到的时候，突破者的恩膏降临的时候，不但是要断开锁链，而且带领我们穿越，穿越重重的关卡。阿们。第三，不但是断开，不但是穿越，第三件事情是脱离啊。弥迦书第二章十三节说，这位突破者不但带领他的百姓直闯过城门，而且从城门什么出去。哦，太重要，这个出去太重要，否则断开了个半天，穿越了半天也没用，出不去你怎么办呢？哦，要出去，换作要真正脱离一切的捆绑了。而且不但脱离仇敌的捆绑，神也要继续带领他们前行，为要引导他的百姓。弟兄姐妹，神的心意永远不只是叫我们脱离捆绑而已，神乃是要带领我们进入他的应许之地。弟兄姐妹，今天神既然在他的百姓，在我们身上是有个恢复的心意，我们也深深的相信，在疫情之后，神是有个恢复的恩典为我们预备，那我们就必须要相信神必然要降下突破者的恩膏在我们中间。唯有透过这个突破者的恩膏，我们才能真正进入神恢复的恩典当中。阿们。弟兄姐妹，今天无论我们所处的环境是如何，无论我们所处的环境这个世代是何等的不安跟混乱，甚至很多时候我们都不知道前面的道路该怎么走，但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眼目不是看我们的环境，让我们眼目永远定睛在这位坐在宝座上的主身上。他就是那位突破者，他就是那位乐意而且应许要赐下突破者的恩膏给他的百姓的那一位。让我们一同来到神的面前，欢迎他在我们生命当中来掌权，很重要，要欢迎他在我们的教会当中来掌权，很重要，要欢迎他在我们的国家来掌权，很重要，他就要带领我们一同进入他恢复的恩典当中。阿们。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我们再一次来感谢赞美你，在这一切的不安跟混乱当中，你是有个恢复的心意的，你不但有个恢复的心意，你也赐下一个特别的恩膏。哦，那个突破者的恩膏，让我们能够真的是断开锁链，穿越关卡，脱离捆绑。哦，主，让我们突破一切的逆境，能够进入你恢复的恩典当中。我们谢谢你，今天我们就来到你的面前，当你的真理被释放出来的时候，我们就一同领受，领受这个突破者的恩膏在我们身上，在我们整个教会身上，让我们在今年能够断开一切的捆锁，穿越一切的关卡，能够脱离捆绑，进入你丰富的恩典当中。谢谢主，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你名祈求，阿们。哈利路亚。弟兄姐妹，让我们预备我们的心，我们要一同来领受圣餐。圣餐是教会的圣礼，如果你还没有受过洗，我们盼望你暂时的观礼；如果你受过洗，我们欢迎你与我们一同来领受主的身体，主的宝血。圣经当中也很清楚的教导我们说，当我们来准备领受圣餐的时候，我们要省察我们自己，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有任何不讨神喜悦的地方，得罪神得罪人的地方，我们真的求神在这时候亲自来光照我们，
让我们真的是来到神的面前承认我们的罪，求主的宝血来洁净我们。圣经上说，我们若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并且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好不好，在这时刻我们一同来到神的面前，花点时间安静为我们自己来祷告。我们求神光照我们，我们求主的宝血就在这洁净我们。好不好，我们一同为我们自己来祷告。亲爱的，我们求来人的财主感觉主人带领我们，主啊，我们求你来给我们连主，我们看赦免我们的罪，在你面前主啊，感觉带领我们赦免我们的灵来带领跟帮助我们，主啊，感觉哈利路亚，求你赦免光照我们，在你面前感觉你帮助怜悯我，哦，是的赞美你，谢谢我们的主，感谢你的老板神，感谢你的老板神，亲爱的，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我们感谢你，因为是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主耶稣你为我们来到这个世界上，在十字架上亲自背负我们一切的罪债、重担、痛苦，好叫我们今天在基督里面，我们的罪能够得到赦免，一切黑暗的权势的捆绑能够得到释放。哦，主，我们今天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面前领受你这样的恩典，我们献上感谢。主，我们在你面前承认我们一切的罪跟软弱，我们就知道你要按照你所应许的，你的宝血洁净我们，洗净我们，好让我们在你面前，主，能够再一次经历那个新的生命所带来的得胜与喜乐。哈利路亚，今天我们再次来到里面献上我们的感谢，为你的一切的恩典献上感谢与赞美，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阿们。好，现在请大家把圣餐都准备好哈。如果你在家里是你一个人，那待会儿当我在说在做的时候，你就跟着我一起说一起做，一同来领受这个圣餐。如果你在家里面有家人在一起，或者有朋友在一起那在你们中间就要推出一个属灵的代表，无论是父亲啊、母亲啊，或者是其他的属灵的代表在我说跟做的时候跟我一起说跟我一起做之后呢，把饼跟杯能够分给你的家人们，然后最后我们一同来领受好吗？当主耶稣被卖那夜，拿起饼来祝谢，就擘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每逢吃的时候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照拿起杯来说，这杯是我血所立的新约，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好吧，在这我们凭信心一同来领受。让我们一同来祷告。亲爱的，我们再次感谢你，因为你就是那位突破者，哈利路亚。主耶稣的恩膏今天降临在我们中间，叫被掳的得到释放，瞎眼能看见，受压制得自由。在基督里面要宣告，一切的捆绑已经被断开了。主，你要带领我们，真的进入你恢复的恩典当中，经历你丰盛的慈爱跟恩典。谢谢我们的主，我们将一切荣耀都归给主你自己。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举起我们的手为
上个月带导四项来带导，我们上个月照样从各个地方我们收集了带导的四项，我们把这些带导四项交在神的面前。亲爱的主，我们来到里面献上我们的感谢与赞美，因为你不但坐在宝座上，而且你垂听儿女在你面前每一个祷告。为了过去一年你所的带领，你的保守，我们献上感恩，将一切荣耀都归给主你自己。也为在我们中间身体上有软弱有病痛的弟兄姐妹来祷告，我们求神真的恩待怜悯按守在他们的身上。为我们中间有脑部恶性肿瘤的、忧郁症的、肠胃的问题的、失眠、自闭症、感染到新冠病毒的、湿疹、高血压、高三酸甘油脂、带状疱疹、神经痛、脖子的硬块、骨髓纤维化、脚裸膝盖受伤、心律不整、流皮癣、甲状腺亢进、肺癌、身体各种的感染、心中的苦毒、白血球过低、肝功能的问题，我们求你亲自恩待怜悯按守在这每一位有病痛的弟兄姐妹身上，要因为你所做的鞭伤叫他们都得着医治。哈利路亚。也为在我们中间生活上有各样需要的弟兄姐妹带到你的面前来，我们中间希望家人亲友信主的求主带领他们早日归主。为了希望找工作、申请学校、申请绿卡、租客的问题、经济的需求、婚姻关系的改善、离婚诉讼、房屋贷款，求主亲自为他们开道路。也为我们中间希望寻找伴侣的，求主亲自预备。为了父母家人的健康，求主能够保守。也为各地的福音事工、个人灵命的更新成长，求主亲自带领。主，把这些需要交托仰望在你手中，因为知道你的名字耶和华以勒在耶和华山上必有预备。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阿们，哈利路亚。我们一同唱这首回应诗歌，带我飞，圣灵。我的眼睛不停止注视着你，我的主，总有黑暗乌云阻挡，你是永恒的光。我要赞美不停止，献给你我的主，总有失败挫折困难，你是永在的王。带我这困难，你是永在的王，带我
一个新鲜的恩膏，神要赐给教会的一个新鲜的恩膏，神要赐给我们的是那个突破者的恩膏，是神要以突破者的身份降临与我们同在所显明出来特别的恩典。哦，今天早上凭信心能来领受这个突破者的恩膏，要在你的身上。哦，这个恩膏要来断开，断开一切那个锁链。哦，哈利路亚，这个恩膏要带我们穿越，哦，多少的关卡，重重的难关，要穿越，穿越这个关卡，而且脱离，脱离一切的捆绑，能够在基督里面得到释放与自由。哈利路亚，这个新鲜的恩膏是今年你需要的恩膏，你需要这个突破的恩膏，但无法，否则你无法进入神恢复的恩典当中。神赐给我们这个恩膏，要带领我们，要带领我们进入他应许的祝福当中。哈利路亚，同时开口我们领受，哦，来领受，领受这个恩膏， receive it, receive it。 哈利路亚，你要向神说，是的主，我领受，我领受这个突破者的恩膏在我身上，我领受这个恩膏在我的身上。哈利路亚，要断开锁链，穿越难关，要脱离捆绑。哈利路亚，我领受，我领受，凭信心来领受这个恩膏，在这一年要带领你突破一切的逆境，进入神的恩典当中。哈利路亚，谢谢我们的主，带我飞，带我飞，谢谢主，哈利路亚，冲破这黑暗，不再被蒙蔽，拒绝被捆绑。哦，哈利路亚，哦，带我飞，胜利提升我眼光，领受异象和力量，能与你飞翔。今天早上我深深的相信，突破的恩膏要降临在你的身上，特别在我们中间，若是被疾病所捆绑，在病痛当中的，我们看见主耶稣的恩膏就是医治的恩膏，突破者的恩膏，今天早上要降临在你的身上。我请你在这后按手在你身上有软弱有病痛的地方，要来祷告说，耶稣的恩膏，那个突破者的恩膏，今天早上要降临在我身上。你自己要凭信心来宣告，是因为你的信心要得到医治的。你要相信耶稣就是那个医治者，耶稣的恩膏今天早上要降临在你身上，要断开疾病的捆锁，带你脱离一切疾病的捆绑，要你得到自由，要你得到医治。哈利路亚，请你按手在你的身上，我特别要为你来做祝福祷告。哈利路亚，亲爱的主，我感谢你，我赞美你。哦，因为你不但是我们灵魂的救主，你更是我们医治的救主。哈利路亚，你是那位突破者，你是突破者。
哦，特别为在我们中间真的长期被疾病所捆绑的人，多年被仇敌捆绑的人，我奉耶稣得胜的名，那个突破者能够降临，断开一切的锁链。哦，让我们在基督里面得到自由跟释放。我们求你亲自按手在每一位弟兄姐妹朋友身上，今天有疾病的，主你亲自按手在这，要因为你所受的鞭伤叫他们得到医治。我们就来宣告，我们就来宣告，从头到脚每一个部分，每一个器官，每一个功能都要恢复到正常。你的手所触摸的地方，主要带来医治，带来完全的医治。哦，主，我们赞美你，愿的圣灵像江河一样涌流下来。哈利路亚，江河涌流下来，那个突破的恩膏来临的时候，像洪水一样，洪水一样冲破一切的权势，穿出一切的捆绑，没有任何权势能够抵挡。哈利路亚，这样的恩典涌流，涌流，医治能够涌流。 Let it flow, let it flow, 带来完全的医治。谢谢我们的主，哈利路亚，赞美我们的主，谢谢，谢谢我们的主，荣耀归给我们的神。带我飞，哈利路亚，带我飞。 Glory to God, 神灵冲破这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谢谢我们的主，赞美我们的主。哦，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哦，我们赞美。哦，弟兄姐妹，我告诉你，今年过去怎么样算？今年你一定要用欢呼赞美的声音。今年的敬拜一定要欢呼赞美声。欢呼赞美，我们的神是君王啊。哦，今年你一定要大声欢呼，极大的响声，那个断开仇敌撒旦一切的锁链。你们今年你一定要学习大声欢呼赞美，拍掌称谢庆贺。哦，当我们在宣告神的宝座降临的时候，主就要亲自在我们前面为我们开道了。你们哈利路亚。今天早上若在荧幕前面还没有信主的一些朋友，今天是最好的机会，一年的开始，最好的机会接受耶稣基督那位突破者，让突破者进入你的生命当中，翻转你的生命，让你的生命经历神的恩典。如果你愿意今天接受耶稣你个人的救主，可以跟着我一起祷告，我说一句你跟着我说一句好吗？亲爱的主耶稣，我感谢你，你就是我的突破者，在十字架上你断开罪恶的锁链，叫我生命得自由。今天我愿意接受你做我的救主，做我生命的主，我愿一生跟随你，
一生侍奉你。感谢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阿门，哈利路亚。如果你做了刚才的祷告，恭喜你成为神的子民了。请你在线上跟我们联络一下，填一下决志表好不好？我们的同工会很快速跟你联络啊，让我们在神的大家庭里面一同来成长。不要忘记，今年很特别的一年哦，我们的神是突破者，今年赐下突破的恩膏在我们中间，领受了没有啊？领受了没有啊？一定要领受，才能在今年进入神恢复的恩典当中。阿们。现在在主耶稣的恩惠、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利路亚，愿上帝祝福你。